生活在农村的奶奶，不是在田间地头，就是在围着锅边灶台，永远都在埋头忙碌。在农村生活的这段时间，带奶奶去逛街，买了旗袍，吃了火锅，吃炸鸡汉堡，染头发，穿漂亮的小裙子，喝奶茶，吃街边的小吃，还拍了许多照片，她都乐在其中，让我无比惊讶。奶奶对新鲜事物的接受度如此之高，原来我岁数八十年，我心在年轻人。今天想让奶奶做一个更大胆的尝试，穿上婚纱拍照。奶奶刚开始是拒绝的，多次劝说下也愿意了，特意请了一个朋友给奶奶化妆。奶奶这是第一次化妆，显然是很紧张的，一直在抠手，也太可爱了吧！这可是奶奶第一次穿婚纱耶，八十岁了。还是很美呢。下面我们来看看正片吧，全程都好欢乐呀。